看咱家海螺肥不肥啊？现在的海螺都是这样的肥度啊，慢慢旋转一圈。今天来跟大家说一下海螺哪些地方不能吃啊？这个地方，这个子刺是它的口胆，然后这个地方是它的鳃啊，这两个地方都不能吃啊。鳃是它过滤脏东西的地方，非常非常脏，咱给它掐到。鼓起来，这个是海螺的肝，肝的话吃多了会头晕，掐一个小孔给它挤出来。剩下的都是可以吃的啊，最好吃的就是这个螺头肉啊。由于海螺的壳占一定的分量，咱用这个海螺的螺头肉的部分给大家做了一款这样的即食小海鲜。有喜欢吃的一定要来上一份哦。